近期新冠阳性率飙升，连续3周呢居门诊流感样病例的首位。钟南山院士预测，本轮新冠可能持续到6月。那新冠病毒入侵很容易积慢性的咽炎，如果反复咳嗽、咽干、咽痛一直好不了，要注意及时的进行干预了。咱们可以试试一个中成药咽康含片，它呢是经典的古方玄麦甘桔汤化材加进而来，能够清热解毒、养阴利咽。像肺经风热引起的咽干、咽痛、吞口水都疼，可以遵循主单使用。当然了，平时我们要注意戴口罩、勤洗手，特别是易感人群一定要注意。